现年41岁嘅台湾女星贾静雯，2005年闪嫁富商孙志浩，生咗大女吴桐妹，之后以离婚收场。直至去年，贾静雯就同细自己9年嘅修杰楷谱出子弟恋曲，二人仲喺去年中生埋 B 女宝宝，家庭生活超级美满啊！而贾静雯日前就喺微博铺咗宝宝同吴桐妹嘅对比相出嚟，好感恩咁话：多谢上天令佢拥有两位咁贴心又健康嘅宝贝啊！而遗传到妈妈一双大眼嘅宝宝，虽然只得半岁大，但系都已经星味十足，卡哇伊到爆晒灯啊！难怪唔少 fans 都劲赞贾静雯女神基因超强大。